下楼带诺诺玩一会儿，看看我们这小车。这小车去年就会骑了，然后刚才一骑忘了，我又重新教了他一遍骑自行车，累死了。看这小孩跑过来了，小心哦！你找到了吗？给我看一下。找石头我们要扔河里面。啊，就找到了一个，那个大的那什么，别摸别摸，好吓人。什么东西吓人？好像是恐龙蛋啊，那个。别往头上放啊，那个是恐龙蛋，看那个。我们家拿了那个恐龙蛋，那我就可以把那个恐龙蛋扔到河里了。你先给大家表演一下，扔到河里吧，把你手里这个，走。我先拿一大把吧。不要找一大把，你就先这一个就可以了。走吧。不要离太近啊！我看你扔多远，开始。真远啊，真厉害！我真怕你把自己给抡进去，好远啊这个！哟，好大的风呀！差点把我刮倒了，是因为我太轻了吗？诺诺，今天出来玩，你给大家背首诗呗。背什么诗呢？你想一想，我们现在这么美丽的景色，还有水，那你就背一首跟水有关的诗吧。来一首《望洞庭》，大大声，站好。看这边。望洞庭，好，得以兮，湖光秋月两相和。潭面无风镜未磨，遥望洞庭山水翠。白银盘里一青螺。非常棒，给你点个赞啊！玩吧。看他要下去捞水，我可不会救你啊！我也不会游泳。蹲下呀，姑娘，蹲下。要小心哦，小心哦。让他自己去尝试吧。我看看，捞到多少？这个捞这么多水，还挺轻的感觉。对，给小花浇浇水。来，你这样给小花浇浇水，那边有好多这样的。好。睡觉吗？给我们家小鸟下来换换垫子，看换完垫子干净了吧？我们一般都2、3天换一次。他们俩可能拉了，是不是诺诺？怎么又拉了？对呀，小朋友喜欢看，你让他看会儿。认不认识这个是什么呀？这什么？这是什么呀？这脖子上怎么还有个饭粒儿呢？看我们小蓝小白养的多好，给他们里面搭了一个小镜子，一个小窝，他们俩可以在那照镜子，然后还有饮水盒、鸟食盒。这个更逗啊，这个是洗澡的，这个水我刚倒了，鸟可以进来洗澡。它会洗吗？会呀，他们俩进去就扑通扑通的洗。是的吗？啊，对，但他们不经常洗，我发现好像他们1周也就洗个2、3次吧。自个洗。啊，自个儿洗。尤其是我们家这小白，它这个羽毛上被诺诺画了一个红笔道，它自己都洗下去了。你敢摸吗，小伙子？你敢摸不？来跟阿姨握握手好吗？握握手，握握手。呀，太腼腆了。你看吧，看小鸟了，过来。它叫小蓝，它叫小白。会说话吗？多大了，阿姨2岁零3个月了。2岁零3个月了，那能说了是不？什么话都会说，调皮呢。哦，对呀，会说了。什么话都会说。不好意思了，我们。这话什么话都会。带着我们家小鸟溜溜弯儿。哎呀，好沉啊！我也过上了这个提笼架鸟的生活。让他们俩在这晒晒太阳。
你要干嘛去啊？我不干嘛。那他们俩好开心哦，是不是？